我跟安全下面爬上来了，加油！下雪了！哦，还有几公里，这里越下越大了。大家好，我是严哥，正在骑行318川藏线。昨天晚上在一个藏族大姐的这个民宿里面住了一个晚上，现在东西收拾好了，今天准备骑行到雅江，中间要翻越一座山，叫高尔寺山。姐姐，姐姐，姐姐，这钥匙放这里。啊，我收拾好，准备走了啊。好的。啊，谢谢啊。好，慢一点哦。啊。咱们单车在下面，它这个楼梯很仄的。咱们的行李在那里，昨天把它卸下来去买菜的，然后现在装东西，东西收拾好了。藏族的小朋友，我们现在去菜市场买点菜，我是担心今天万一到达不了这个雅江，我想买点排骨。现在天气比较冷了，就不怕坏掉了。大家切点排骨，要多少？来1根就行。大点吧，小点。啊？看大点吧，看小点。多小一点，大姐。对，这个已经12块钱。12是吧？我买了一点鸡蛋，买了一点苦瓜，买了一点萝卜，还有土豆，加起来也是12块钱，24块钱。这里相当于是2餐的。加西德勒。这边有很多藏族的同胞在这里晒太阳，还是在做生意，我也不懂。前面路口就拐进318了。向右前方骑行，进入318国道。往右边方向是到雅江县。现在上午的11点半，搞点米饭吃吧。现在有饭吃吗？有。来个回锅肉，回锅肉多少钱？38是吧？来炒一个回锅肉吧。米饭另外算了还是？米饭另外算的，米饭3块。你不要那个小午餐具的话就才3块，要小午餐具请5块。不要那个，随便装就行。在318现在进入新都桥之后，物价就比较贵了。你的戒指好漂亮啊！你这个黄金多少克？100多克。100多克。哇，你好有钱哦！有点钱哦。你这个戴的是珊瑚还是南红？耳朵上面的，是珊瑚吗？这个啊，玛瑙嘛。玛瑙。啊，很值钱的。一般。一般。一个藏族的阿酱。你是藏族的啊？我是藏族。藏族。那你会 hello？Hello。回锅肉上来了，筷子给个嘛？你开家亲自去吃啊？对。今天你今天去雅江是不？对，今天去雅江。我走318。
不是稻城亚丁，稻城亚丁还有好几百公里。你家在哪里过？福建。福建。嗯，你吃饭没有？吃了。吃过了，早餐吃了。我今天要爬高尔士山。你高尔士去啊？吃饱一点。有点吃啊，还是生？吃饱了。继续赶路。新都桥的风景就是漂亮啊！新都桥这边有一个风景点叫鱼子须，距离我现在这个位置有30多公里。不去了。今天这样子骑自行车去的话，又得要1天。往这个方向去是塔公，那边的山都是光秃秃的，没有树。现在开始入冬了，山上的树的叶子啊，都已经发黄了，金黄金黄的一大片，还是挺漂亮的。这边好多大牦牛啊，这些牦牛啊，胆子好小，一靠近它就跑。啊！它刚刚还在这里吃东西，我一靠近它，它就往这边跑。咱们单车停这里一下，我看见华子跟那个大树2个骑友在那边做饭吃，我去看一下。你俩在这里做饭吃啊？我吃饱了。吃这个。吃那个来吃尝玉米，我不饿。你得尝一个玉米，尝尝给他评价，然后啊，那我带路上吧。啊，那个给杨哥。不，先别切，我带路上吃吧。你们体力好一点。好嘞。我就慢慢往前走。啊，等一下你肯定追得上我的。啊。因为我有一点点高反，他们没高反。所以他们可能会走得快一点，那么我就往前走先，他们等下收拾东西也往前走。今天晚上尽量在雅江汇合。前面的这个坡好陡啊，从这里上去，然后从这里绕。我跟阿全下面爬上来了。加油！后面2个骑友。你从哪过来的？我从成都出发的。啊？累吧？还可以。这个坡看着很陡，慢慢骑也就上来了。对。哎呀，骑不动了。你出发几天了？1个月。好累啊！好累啊！家人加油！现在好久你才能到西藏？慢慢走呗，又不着急。下面好高啊！
来看一下这里的悬崖。哦，太高了。小青在那里。他可能高反了，爬不动了。他昨天就出发了，到今天还没爬上去，应该是高反了。在那里不动了，这个位置。你骑不动了。哎呦！我压根儿我就没骑，我全程我在骑，我今天高反了。高反了。哎呀！我就从刚才那个拐弯那个地方开始高反，我差点倒下去。就这样子，我在这里现在娘我在这里耗了3个小时，就这一节路，就从那个红车那个地方啊，红车拐弯那个地方到这里。你还有没有葡萄糖？啊？那葡萄糖给你吧，喝点葡萄糖嘛。你呢？我没事，我昨天晚上高反了。你昨天高反了？啊，你手都发抖，你早上没吃东西啊？吃了。你把单车先靠着呗。发抖。啊？哎呦！啊？你早上没吃东西吗？吃了，我早上也吃了，中午也吃了。哎呀！我以为你爬上去了嘞。一夕夕，危乎高哉；蜀道之难，难于上青天。高尔寺山跟四川的最高山峰贡嘎雪山遥相呼应啊，那边就是贡嘎雪山。我刚刚爬了一个坡，我把单车停在上面，那小青在下面，他走不动了，去帮一下他吧。如果不帮他，他到天黑他都爬不到山顶，爬不到垭口这个地方，又没有地方露营的，一个女的在这个山下帮，你说不帮他怎么行啊？他可能高反很严重，给你推上去吧。不用，真的不用了，你都累得不得了了。不用来推了。你再不快点爬，等一下你天黑都爬不上去。你都累得不得了的，你别。没事了，我帮你推一下，推到上面去。拿着，你拿着。咋样照啊？对着我去。换一边。反过来嘛。你还有信号啊？我也不知道有没有信号。你车是不是少了东西了？没有啊。没那么重啊。再不快点赶上去啊！天黑到不了。这个坡没那么陡，就让他自己走吧。现在距离垭口还有个3-4公里。下雪了！哦！这个雪一下子就下来了，从山上下来了。太爽了！
里假血就骗人的。下没10分钟，太阳出来了。高原上面的气候就是这样子，瞬息万变的。他高兴他就下点雪，下点雨，或者下点冰雹；不高兴的话，就出大太阳，晒干你。在这里休息一下。现在距离垭口还有1.5公里。老板在这里做酥油茶，酥油茶是这样做的。你是这样煮的吗？对，这样的搅拌要搅多久1分钟嘛。 ？1分钟。这个酥油茶做好了。你们谁能懂啊？在高原上面喝一杯酥油茶，是多么舒服的事啊！这一杯多少钱15。 ？15哎。 2025年10月26号下午的4点半，严哥终于爬上了高尔寺山了。现在马上穿过高尔寺隧道，全程5682米。上次我在飞机关遇到徒步的小姐姐，这一次又遇到了。 Hello， 我说你挺快啊，咱俩遇着过呀？啊，咱俩遇着过是吧？在飞仙关。对对对，你咋搁我后边呢？我在康定休息了10天。哦，我说谁喊我呢？啊？真有人喊我那你走得蛮快呀。啊！我不休息呀，我天天走啊，就有2天没走。我前2天看你车在新都桥那边。这哥们儿俺俩遇着过，超累的，他推自行车都累坏了。你比较辛苦。我这个车重啊。今天到雅江。到不了，这都快黑天了，把隧道先走出去。啊，现在经过高尔寺隧道。 这条隧道5.6公里啊，好长啊，骑了好久，灰尘特别大，然后这边又很吵，马上出隧道了。这里有很多那些车啊，它逆行的。刚才有一辆大货车逆行。 把我吓一跳，想想都后怕，就挨着我20公分。哇！一出隧道口好冷啊，凉飕飕的。下雨了这边，哦，下雪了。我就说怎么这么冷，下雪了。这些下的还挺大的。 现在开始全程下坡，这是的嘞，第388福岛雅江段全路段长下坡，驾驶。哇！这个风啊，裹挟着这个雪啊，打在这个脸上啊，好冷啊！ 不行啊，我得穿个，我要穿个雨衣，不行，等下把我身上的行李全部打湿了。刚刚在山的那边没有下雪，这边下了，太神奇了。先把这个行李先遮一下。新的起点，新的世界就在眼前。 现在到冬天了，穿衣服感觉笨笨的。直接干到雅江去。下雨天啊，路比较滑，骑车要小心一点。
好，这个风啊，嗖嗖的往身体里面灌啊。这个雨啊，这个在山上啊，这个就是雪。现在下到半山腰了，这个就是雨了。这个雨点啊，打在这个脸上，好痛啊！啊！哇，兄弟们，虽然是很冷，也很辛苦，但是你们知道吗？就这样的感觉，你只有自己感受了，你才知道是有多爽。好的，哇，这里有2辆撞毁的这个汽车啊，放在这个马路边上，起到警示的作用。因为这一路都是下坡，加油！转眼间，一切都不该。就这样子的环境，再苦再累也值。这边下雨，那边出大太阳，一直这样的盘山下坡下到雅江去。哎呦，这个脸上吹的都僵掉了，都麻了，有点冷啊。还有7、8公里，加油！我们刚从山上下来，天快黑了，我们来个手电筒吧。还有几公里，这雨越下越大了。湿完了。我们到达了雅江县的这个网红桥露营点，终于到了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你们骑摩托车了？这还是网红地方吧？这里是网红的地方。就在这里吧。啊。哎呦，休息一下，休息一下。过瘾，过瘾。终于到了。今天一共骑了69公里。对。
全身都湿了，我鞋子也湿了，哎呀，衣服也湿了，背包也湿了，先把帐篷搭起来吧。今天晚上红烧排骨，哎呦呦呦，怎么这个油每次都是这样子呢？奇怪。好，把排骨倒下去吧。哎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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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拼命爆，拼命爆！等一下炒的差不多，我放到高压锅去压一下，看压熟了之后，我再把那个土豆跟胡萝卜放进去，给它压起来。这个排骨上气了啊！我把这个胡萝卜，我的妈呀，吓我一跳！土豆，我尽量从简，我的砧板我都不买了。这个土豆跟胡萝卜我都炖烂了，又到一天最开心的时候了。好嘞，开整，已经炖得很入味了，很好吃。这块排骨，没熟，还差一点，不管了。还差一点点，有一点点夹生。我心里想着，这个菜留明天再吃一餐的，看样子留不到了，给它吃完吧。还是自己煮便宜，这个才10多块钱。像我中午吃的一个回锅肉饭，41块钱，太贵了。个个都说318上面的房租贵，房租贵还有北上广深贵吗？对不对？